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夜香，希望您在我们的频道中度过轻松的时刻。把外孙带到上小学，女儿劝返我的理由很直接，打呼噜影响孩子学习。我习惯每天去离小区不远的篮球场散步，因为篮球场跟一所幼儿园仅一墙之隔。久而久之，我跟一个在幼儿园做保洁的肖大姐熟识了。肖大姐平时话不多，可能是投缘吧，加上年龄差不多大，渐渐的，她把我当知心朋友，跟我讲述她自己这些年走的弯路。下面来听听肖大姐的故事，很多地方值得我们深思。讲述人：肖大姐57岁。我这辈子用命运多舛这几个字来形容自己，一点都不为过。在我10岁的时候，母亲就离世了，父亲老是木讷，随着哥哥和姐姐他们俩相继成家后，就剩我和父亲相依为命。我上学时成绩一般，所以初中毕业后就回乡了，跟着父亲在家种几亩责任田。农村这种单调、压抑、看不到光明的日子实在是过够了，所以我在小伙伴凤琴的鼓动下，准备跟他一起出去打工。就这样，在18岁那年，我来到南方一座城市，开始了打工生涯。可能是从小缺少爱的缘故吧，对来自身边的一丁点诱惑都抵挡不了。1年后，我跟一个叫洪涛的小伙子越走越近。洪涛也是外地来这打工的，老家在皖南的一个山区。由于他平时对我关怀备至，慢慢地融化了我这颗少女的春心。当然，因为离家远，我和洪涛谈恋爱也没敢跟家里人说，想瞒一阵是一阵子。老话讲得好，宁可死做官的老子，不死叫花子娘。父亲本来就话少，我们父女俩几乎没有沟通。每年春节回去，父亲只想着我喜欢吃哪样菜，根本不关心我的身心成长。后来还是姐姐听他本村一个人回来说，我好像跟一个外地小伙子在谈恋爱，姐姐才特意追问我的。眼看瞒不住，我就承认了。结果姐姐表示坚决反对，理由就是不想我远嫁，怕我举目无亲，在婆家受欺负。但我那时候一意孤行，任凭姐姐牙齿磨平肉，我也不动摇。后来我干脆连招呼都不打，直接回厂上班了。后来我相继接到哥哥和姐姐2人的来信，黏黏厚厚的几张纸，不用看就能猜出来，肯定是劝我跟洪涛断了。但我只给他们每人回一封一模一样的信，信中写道：哪块黄土不养人，有福由我享，有祸由我挡，你们别管了。就这样，我干脆跟洪涛搬到一块同居了。我和洪涛把生米煮成了熟饭。那年春节回老家时，我已经有了2个月的身孕。本是一奶同胞，哥哥姐姐只好认了，父亲还给了我1000块钱的嫁妆。因为我害喜厉害，吃啥吐啥，回厂后受不了繁重的流水线工作，人瘦得前胸贴后背，没办法，洪涛只好陪我一起回到他的家乡养胎。过起柴米油盐的日子，我才慢慢懂得锅是铁打的。洪涛家弟兄3个，他是老二，属于爹不疼娘不爱的人。回去不久，我们俩就被公婆分家出来了，除了2间屋，啥也没有。在最难的时候，幸亏我还有点私房钱，那是父亲和哥哥姐姐给我的陪嫁钱，我都用来置办生活用品了。不久，大女儿丹丹出生。有了孩子的同时，也被束缚住了手脚。洪涛本来还准备去厂里打工的，可丹丹3天2头闹毛病，公婆还有一个小儿子没结婚，哪有精力管我们？加上卫生院离得又远，山路都能把我转晕了头。就这样，我和洪涛只好留在老家种几亩水稻田，还有几亩田茶叶，想等着孩子大了再想办法出去。一晃5年过去了，
我们不但没能走出小山村，还有了二女儿彤彤。农村重男轻女的思想严重，那时候计划生育抓得也严，我不想被罚款罚得家徒四壁，所以就劝洪涛思想觉悟高点，干脆做个双女户省心。洪涛慢慢被我洗脑成功，我主动去镇上做了结扎手术。本以为日子就这么不咸不淡地过着，想着只要把2个女儿拉扯大就行了。可没想到洪涛后来有点破罐子破摔，每天呼酒买醉，喝完就哭。我知道他是觉得自己没有儿子，生活没有奔头。看洪涛那个熊样，我恨铁不成钢，所以我们俩经常斗嘴，生闷气。直到那个时候，我才开始后悔，当初不该那么草率地把自己嫁了，而且嫁得这么远。我有时候气急了，也想一走了之，可当看到2个女儿可怜巴巴的眼神，我瞬间没了勇气。好在后来我们在洪涛舅舅的引领下，开始做收购茶叶的生意，慢慢的日子也上了正常轨道。那时候我在家给2个女儿洗涮做饭，遇到阴雨天接送上下学，还做几亩地口良田，洪涛负责在外跑生意。那几年茶叶生意还不错，可越是这样，洪涛越动不动唉声叹气，说这辈子最大的遗憾就是没儿子。每次看他老调重弹，我气就不打一处来，但我也不想跟他争辩。在大女儿丹丹上初2那年春天，因为洪涛想赶在清明节前存储一批新茶，所以自己开着3轮车走村串户。因为周边村庄熟人多，有时候遇上了喝顿酒。那时候还没有醉驾一说，所以洪涛喝完继续开车，结果在回来的路上遭遇团雾，3轮车翻到沟里，等被人发现后，一切都晚了。洪涛的离去，家里的顶梁柱塌了。别看我们平时吵吵争争，但也是床头吵架床尾和的夫妻啊，我终日以泪洗面。因为我从来不参与生意，对储存的茶叶也不知道如何找渠道，最后把手里存的那些茶叶被同行压价收走了，我们母女3人陷入困顿之中。像我们家这种情况，如果遇到好的公婆和哥们弟兄也行啊，但婆家人巴不得把我们赶走。为了方便2个女儿上学，也为了躲避婆家人的冷言冷语，我带着女儿租住到镇上，开始一边做点手工活，一边陪读。时间过得飞快，转眼间大女儿丹丹考上一所大专。因为丹丹读的是一所民办大专，每学期学费12000，很明显靠啃老本和做手工已经负担不起了。一个女人带2个孩子生活确实不容易，幸亏前几年洪涛做生意攒了一笔钱，但坐吃山空的日子注定不长久。得知我的窘况后，哥哥让我把小女儿送到娘家中学借读，吃住在他家，这样我好找份工作，解决丹丹的学费问题。其实一开始也有热心人上门想牵线搭桥，让我往前走一步，但不等我回话，大女儿丹丹哭天抹泪，表示坚决反对。她说不想过寄人篱下的生活，并且丹丹表示说，等她大学毕业就是我们的出头之日，她可以养活我和妹妹。其实我早就想开了，我就2个女儿，也不需要买田置地，只要大女儿出来工作了，小女儿还需要我来操心吗？不久，我在侄女开的酒店上班，除了每个月1500块钱工资，酒店里的矿泉水瓶子和纸盒板都归我，每个月也可以挣100块钱的外快。咬着牙挺了3年，总算把丹丹培养出来了。后来她应聘到一家民企做会计，直到那时候，我才算松了一口气。考虑到往后还是要攒点养老钱，正好有一家幼儿园招聘保洁员，不但待遇好，还交养老保险。于是侄女就让婆家人托关系，把我介绍到那去上班。就这样，
我一直在幼儿园做到大女儿结婚，直到后来有了外孙子，在她的要求下，才去帮她照看孩子。大女儿的对象小吴也是经人介绍认识的。小吴在一个汽车企业做销售，不但有基本工资，关键每年提成拿得多。当初丹丹结婚时，我也没向亲家提出苛刻条件，他们家给了5万块钱彩礼钱，我原封不动地给女儿带回去了，还花了将近1万块钱的嫁妆。虽然小吴是家里的独生子，但条件一般，父母只是一个小集镇做水果生意的，给他们婚房也就付的首付，按揭还是2个孩子自己还。可能是性格差异吧，丹丹跟公婆一点感情都没有，所以在她怀孕后，丹丹就跟我说，让我把幼儿园的工作辞了，到时候来她家照顾孩子。当我把丹丹的想法告诉我哥哥姐姐时，他们一致反对。哥哥说，无论如何别把幼儿园的活辞了，虽然到时候自己还得补交几年养老保险，但那是到老的保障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。其实我何尝不知道呢？但丹丹既然提出来了，我不答应说不过去。再说她也承诺今后妹妹上大学的费用她包了，免除我的后顾之忧。就这样，我再次没听哥哥姐姐的话，在外孙子出生后，我把幼儿园的工作辞了，正式搬到女儿家。女儿女婿早就给我预备好单独的房间，望着落地窗帘和柔然的席梦思床，那一刻我有一种归属感，这才是家的样子。每天我除了照看孩子，还忙里偷闲地把家务活做了。因为女儿单位就在一个大型农贸市场旁边，所以菜不用我买，都是她下班捎回来。女婿小吴话不多，跟我也是客客气气的，因为工作性质原因，他大部分时候在外出差，所以家里就我和丹丹母女俩带个孩子。后来小女儿彤彤也上了一所大专，读的是护理专业。大女儿兑现之前的诺言，大学期间的生活费都是她提供的。为了让2个女儿能生活在同一所城市，今后方便相互照顾，我到老也有个依靠，所以彤彤毕业后倒是中医院做了1名护士。既然我常年住在大女儿家，那小女儿自然奔着我来，所以她就把姐姐家当成自己家了。自打外孙出生后，晚上都是我带着睡，后来小女儿工作后，只要回来，我只好把孩子送给大女儿，让她自己带。都说父母疼最小的那一个，我也不例外。考虑到彤彤上夜班累，所以只要她回来休息，我都不让外孙子说话大声，也不开电视让他看动画片。虽然每天的菜是大女儿买，但每顿都是我做啊，所以每次只要小女儿回来，我都要做她喜欢吃的，即使她睡懒觉不起来，我也要给她盛一碗留下来。有一天，我从外面扔垃圾回来，听到女婿小吴对丹丹说，往后我们家一切以你的妹妹为中心，她不喜欢吃的菜，是不是就不允许上桌啊？我一听就明白怎么回事。中午在炒菜的时候，女婿洗了2根茄子，说他喜欢吃我做的蒜泥茄子，但我一想彤彤回来了，他特别反感吃茄子，连味都闻不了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不能做。只不过我当时没跟女婿说，心想不就一顿茄子吗？明天等彤彤上班后再吃也没事。结果小吴还挑理了，真是没出息。不久后，小女儿所在的医院搬迁到开发区，离她姐姐家虽然远了，但单位分了她一间宿舍，这样因为来的稀少了，所以再也没出现因为吃菜而产生矛盾。一转眼真快，外孙子今年到了上小学的年龄。都说亲人骨头香，血缘也是个奇怪的东西。别看孩子的爷爷奶奶没照看过孙子，但每次来，外孙子跟爷爷奶奶亲得不得了，把那老2口乐的嘴都合不拢。只不过每次他们来看看儿子孙子，吃顿饭就走，
说家里生意丢不开。其实我知道，家里就是2室1厅的房子，他们来根本没处住。不过我发现女儿丹丹现在对公婆态度也好了很多。后来我想想才明白，这么多年虽然亲家2口子没帮着带孙子，但每年都给孙子存一笔钱。试想，谁不跟钱好呢？而我也没经济贴补女儿他们，只不过我连好好的工作都辞了，来帮他们带孩子，所以我住在女儿家，心里坦坦荡荡，问心无愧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女婿小吴随着职务的提升的缘故，现在跟我说话的语气也大不如以前。有时候我说啥，他直接选择不搭理我，说多了他就干脆出门找人下棋去。有一天我在厕所里隐隐约约听到女儿女婿在卧室里说话，好像提到谁打呼噜，但当时我没在意，估计是女儿在说女婿打呼噜吧。可没过几天，女儿直接找我谈话了，说让我回老家把房子修一下，去颐养天年，她每个月给我1200块钱生活费。我一听气坏了，老家这么多年都没人住，只不过修了几次，保证他没倒，怎么能让我回去呢？后来丹丹说，不行的话，他准备给我找份轻松的工作，而且最好有地方住才合适。我这才明白，原来他是想赶我走啊，这不是卸磨杀驴吗？合着我把外孙子带到上学了，他们准备一脚把我踢开。如果敢这样，我要跟他们算算我这么多年的工资。谁知道女儿说道，你别想多了，不是嫌弃你，确实是你打呼噜声音太大，宝宝说被你吵得睡不着，老师找我们谈话，说他上课打瞌睡。我一听讲他胡说八道，我睡觉根本就不打呼噜。结果女儿不慌不忙地把手机掏出来，放录音给我听。听着那抑扬顿挫、忽高忽低的呼噜声还真不小，难道他们是趁我睡着了录的音？不管怎样，这也不是让我走的理由啊！我气得大哭，骂这2口子没良心。后来还是小女儿赶过来，把我劝离开，只不过小女儿也很气愤，骂姐夫小吴不是个东西，并且说今后绝不登他们家门半步。哎，没想到不但我自己没有依靠，连这姐妹俩也闹僵了，无处诉苦，也不好意思找哥哥和侄女他们了，我就给姐姐打了电话，哭诉自己上当了。姐姐默默地听着，也没埋怨我，只是让我去她家过段时间消消气。姐姐说，不管怎样，女儿是亲生的，真到老了，她不敢不管你。我在姐姐家住了2天，哥哥给我打电话来了，是侄女让他转告我，正好原来那家幼儿园有个阿姨回去照顾瘫痪在床的婆婆，有个空缺，问我愿不愿意去。我一听喜出望外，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！幼儿园不但有工资，还管吃管住，只不过我现在只能算个临时工。就这样，我总算有了落脚之处。我也想好了，趁身体还行，年龄不算大，赶紧给自己多攒养老钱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啊！大姑姐开车返程，婆婆朝我使几次眼色，我假装没看见，她自己动手。我读中专时，母亲就开始给我张罗对象，我知道她是啥心思，她那是怕我在学校谈恋爱，被外地臭小子给拐带走了。因为我们家就2个女孩，我还有一个大我7岁的姐姐，父母不希望我们姐妹俩远嫁，而且姐姐的婆家就选在邻村，跟我们家田埂挨田埂，父母希望我们姐妹俩今后能相互照顾，他们到老也不用担心没人管。虽然我长得眉清目秀，容貌姣好，但个头不高，只有1.55米的身高，一年见了不下4、5个男孩，结果不是别人看不上我，就是我看不上别人，完全是高不成低不就的那种。
父母心里着急，但我自己无所谓。我安慰母亲说，女孩找对象是可遇不可求的事，是属于我的，肯定跑不了。3年中专我就是混日子，没学到真东西，也有来学校招生的，但都是到江浙那一带电子厂上班，离家太远，不但我自己不愿意去，父母那一关就不好过。所以领到毕业证后，我提着行李箱就回来了。眼看我是20岁的人了，虽然父母不指望我挣工资贴补家用，但我自己首先不好意思总是在家待着。正好姐姐有天中午回来，她动员我先跟着她到帆布厂上班，先骑着马找马。我闻听痛快地答应了，父母也表示赞成。因为厂里是多劳多得，上下班时间也自由，再说还跟姐姐在一块，我就算去玩玩。可等我到车间一看，天哪，那一堆堆的半成品，轰隆隆的机器声，我就有点后悔了，但也硬着头皮跟着姐姐干活。刚开始我不敢踩电机，我就帮姐姐打下手，她做好了，我负责收拾。可几天下来，我嫩滑的手指被尼龙绳勒了好几道沟，连洗脸拧毛巾手指都不敢吃力。但我心想，无论如何要坚持到年，别人能吃的苦，我也试试。帆布厂中午为了方便职工就餐，也有食堂，但我很少在那吃，嫌弃做菜没味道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中午回家吃。但有天中午姐姐赶活，而且她答应我等任务交完了，后天下午陪我一块逛街。我一听那好吧，就去食堂打饭，不两头跑着耽误时间。因为帆布厂有好几道工序，都在不同车间干活，虽然都是附近的村民，但我来的时间短，好多人不认识我。当我拿着2只饭盒在窗口排队时，突然胳膊被轻轻地碰了一下，随着就有个柔和的声音问道：“你是刘丽家什么人？侄女吗？”我回头一看，只见问话的是一个50岁左右的中年妇女，正笑盈盈地望着我。“哦，不是侄女，是妹妹。”我笑着回答道。“哦哟，原来是刘丽妹妹啊！我之前听说你不是还在读书吗？咋还到这来干活呢？看你这细皮嫩肉的，干得下来吗？”中年妇女很健谈，我只好笑笑回答道：“呢，我刚毕业，暂时还没找工作，这是来给我姐临时帮忙的。”其实我是硬着头皮说的漂亮话，我那时候根本不知道自己能干啥工作。自打那天中午后，那个中年妇女有意无意的时不时到我姐姐的工位上来说2句话，而且每次说话的时候，上一眼下一眼的打量我，盯得我浑身不自在。于是我就问姐姐，那个妇女是哪个村的？姐姐介绍说是宋庄的赵大姐，原来跟自己在一个车间，后来调离了。我一听就没放在心上。转眼之间进入腊月，因为我小时候每年冬天手冻得像烂柿子，后来就提前做好防护措施，又是手套，又是暖宝，持续好多年没动手。但眼下在帆布厂上班，车间取暖条件差，不敢生炉子，2台空调也是摆设，每天老板只让开3-4个小时，所以我的手背很明显有点痒痒了。这个是要动的前奏，我这方面有经验，但唯一补救措施就是赶紧保暖防护。于是有天晚上，我跟母亲撒娇说，不想去厂里上班了，怕手招不住冻。虽然我们就姐妹俩，但很明显父母疼我的多，长这么大连自己衣服都很少洗过，真是十指不沾阳春水。母亲把我的手拉过来一看，嘴里啧啧道：“是不能去了，看看这手心都有老茧了，再冻破了，往后每年都要冻。”父亲闻听，赶紧附和道：“不去就不去吧，反正快要过年了，等过完年看看去城里找份工作，帆布厂那活不能干。”
嘿嘿，听父母这一唱一和，我正好鼻涕往嘴里淌顺行。转眼春节过了，姐姐一家3口还跟以前一样，雷打不动正月初2回娘家拜年。我们母女3个在厨房忙做饭，说着说着，母亲又把话拐到给我找婆家这件事上。猛然间，姐姐笑着对我和母亲说：“对了，我把一件重要的事忘了。小蕊，你还记得厂里那个对你感兴趣的赵姐吗？她准备把你介绍给她娘家的侄子，年前就跟我说了，我把这茬给忘了。”我一听，笑着嘟囔道：“怪不得她那2只眼像探照灯似的，原来是在打本姑娘的主意呀。”就这样，正月初6那天，我们和赵姐约好，在她家跟那个叫赵明的小伙子见了面。从看赵明第一眼起，我内心就泛起涟漪，他才是我心目中白马王子的模样，剑眉星目，唇红齿白，身材伟岸，仪表堂堂。我严重怀疑当时就犯了花痴。那天陪同赵明来的还有2个女士，一位是他的母亲，一位是赵明的姐姐。赵母看上去笑容可掬，不像难相处的人，但赵明姐姐看上去不太好打交道。整个见面过程，她话很少，但目光如炬，似乎在努力洞察我的一举一动。我被赵明的举止风度所折服，当时在心里就欢天喜地答应了。但女孩应有的矜持还是要有的，所以我用了老一辈人说的话：一人不开口，神仙难下手。去的时候，为了弥补一下自己的身高，我特意换上一双高跟鞋。或许真有缘分一说吧，我和赵明同时都对上眼了。对赵明的家庭情况，我父母也很满意，关键是达到了他们的硬件条件：一，离得近，赵明他们村跟我姐姐村毗邻；二，家里就赵明弟兄一个。当初我母亲择婿标准就是不要3兄4弟的大家庭，怕我到婆家人多受委屈。赵明就一个姐姐，属于是锦上添花。三，城里有房，老家有个小型家具厂，经济条件也跟得上，而且赵明还是个大专生，比我文凭高。当时他在县水务局上班，不过没有正式编制，属于合同工。综上所述，我父母非常满意。后来我们是在2月2那天定亲的，定亲不久，我在镇上一家联通公司上班，交往2年后，我和赵明步入了婚姻殿堂。后来有一次在我的哄骗下，赵明跟我说，当初如果不是他自己坚持，估计我们俩成不了。原因就是他姐嫌弃我个头小。虽然当时我忍住没发怒，但内心对这个大姑姐有点不感冒，居然还指手画脚干预弟弟的婚事。婚后第2年，我们的儿子铁蛋出生。看出来公婆重男轻女，思想有点严重。得知我生的是男孩，公公那天特意给几个工人放了半天假，请他们去饭店喝酒。整个月子，婆婆都悉心照料我，我母亲还时不时往我这送吃喝，都把我和孩子当大熊猫保护。大姑姐赵兰嫁在县城，姐夫是养挖掘机的，常年承包工地活，日子过得殷实。2人还有一个女儿叫莹莹。因为姐夫能挣钱，所以大姑姐这么多年一直在家做全职宝妈，专门负责照顾女儿的饮食起居，加上自己会开车，县城到家也就半个小时的车程，所以她只要有空就会回来。每次大姑姐回来的时候也没空着手，不是给公婆网购的衣服鞋袜，就是给我孩子买的小零食。所以她回来颇受欢迎，每次婆婆一接到电话，哪怕放下手里的活，也要张罗给女儿做好吃的。我上班也是调休，没规律，跟大姑姐有时候能遇到，有时候遇不到，而我内心还是不希望遇见她。为啥呢？听不了她趾高气扬、高高在上的训话。
但她回来次数多了，怎么着也遇到过几次。因为我们孩子小，还需要婆婆照看，所以即使城里有房，但也只能选择住老家，这样我上班近，婆婆也能孩子家里两头兼顾，一举三得。有一天我休息，正好那天在家大扫除，我把自己房里的床单被罩全拿出来洗，又让婆婆把需要洗的都拿出来，就手全洗了。可婆婆说她的等有空再说，也是刚洗的，不脏。等我3下5除2把2台洗衣机刚塞满，大姑姐给婆婆来电话了，说中午过来吃饭。婆婆闻听，赶紧把孩子塞给我，她骑车去桥头那看看有没有新鲜的鱼。因为大姑姐一直在减肥，控制体重，猪肉她不吃，但鱼肉和鸡肉吃。看到婆婆风风火火的样子，我嘱咐她骑车慢点。心想，又不是长时间不见，那么激动干啥？等婆婆买回来一条10几斤重的大花鲢时，我衣服刚洗到一半，还准备把窗帘也给洗洗。但婆婆说做鱼要慢炖，让我先帮着做饭。我只好听从安排，让孩子在旁边玩，洗衣机还让他自己转着。我们婆媳俩正忙活着，大姑姐到了。外甥女跟她妈妈同时下车，因为外甥女喜欢铁蛋，所以就去抱小表弟玩去了。我也笑着跟大姑姐打招呼。大姑姐嗓子里嗯了一下，然后先看看那条大鱼，随后道：这鱼头要用豆腐炖，鱼身片肉，做鱼丸子吃比较好。我当时就随口说道：那多费事啊，一锅炖得了。谁知道大姑姐不满地朝我瞥一眼，道：吃还费事呢，咋不说呢？我一听心里有些恼火，我好好的跟你说话，你态度咋那么不耐烦，跟吃枪药似的。只不过我忍了忍，没搭理她。接着大姑姐又转到院子里，不大会儿进到厨房，语气阴沉道：好不容易歇天班，也不能就光洗自己房里的吧？我看我爸妈屋子里的沙发套让孩子霍霍的都不成样子了，也该拿出来一块洗了呀。没等我回答，就听婆婆替我辩解道：小蕊是说了，但我看她洗得多，就没让。大姑姐听完，眉毛皱着，没说话就出去了。那一刻我真后悔不该今天歇班，这是看我哪都不顺眼啊。吃饭的时候，我借口喂孩子，让他们先吃，我没去做桌子。大姑姐又开始对婆婆说着什么岁数不小了，别凡事都自己干，要学会权力下放等等。我知道她那是心疼自己妈，也是说给我听的。其实我在娘家是娇惯，但嫁过来以后也是一点点学着在做，并且自认为对公婆很尊重，也算孝顺。但大姑姐每次回来爱刷存在感，难怪有人说大姑姐多，婆婆多呢，幸亏赵明就一个姐姐。在我吃完饭，把剩余的碗筷往厨房送的时候，只听大姑姐对婆婆说道：每次我一说她，你就护着，替她辩解，我看到你们老了，啥都干不了了，让他们父子俩跟着受罪。我听到这几句话，就明白这是在说我呢。为了避免尴尬，我索性把碗筷往厨房门口的盆里一放，转身就走了，懒得进去。每次大姑姐返程，婆婆都会张罗给她拿点家里的菜啊、豆啊等五谷杂粮，恨不得老鼠洞里的东西也掏出来给她带上。对此我当然没有意见，这些都是婆婆自己收的。再说哪个女儿回家当妈妈的不这样呢？因为我自己也是做女儿的。但今天吃了大姑姐几口气，我收拾完接着干我自己的活。这时候婆婆冲我儿子喊道：铁蛋，大姑要走了，来跟大姑说再见。婆婆是个聪明人，但我也不傻，很明显这是她让我去送大姑姐，递话跟我说。
为了不扫婆婆的兴，我想想还是拉着孩子过去了，并且让孩子跟他大姑说再见。这时候，婆婆边说边朝我使眼色道：“兰啊，家里这毛豆角要点不？还有刚摘的西葫芦，总比你在外面买强。”说完，婆婆又下意识地朝我看看，但我没动。接着，婆婆又对外甥女说道：“莹莹，今天鸡大腿没吃着，你妈打电话晚了，姥姥来不及做。这不，给你拿一只，你们自己回去宰吧。”说完，婆婆又看看我，还朝关鸡的那间小房指指。我索性装没看见，故意低头逗着孩子玩。结果，婆婆只好自己动手，一样一样的往大姑姐的后背相塞。等大姑姐走后，婆婆笑笑对我说：“你这孩子啥都好，就是嘴不甜。过去老话说得好，打死人偿命，哄死人不偿命，舌头跟打个滚，不折你的本，你就不能跟你姐多说几句话？”我一听，嘴角露出不屑的笑，道：“自家人还用得着搞那么多虚头巴脑的东西吗？”婆婆一听，嗔怪道：“你真傻，照明就姐弟俩，往后你姐日子过好了，还不帮帮你们？平时把关系搞好了，没亏吃。”我闻听后，从鼻子里哼哼道：“这个光，我恐怕没福气沾，我们还是自力更生吧。”婆婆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只好苦笑。后来等孩子读小学后，我们一家3口就搬到城里住了，让公婆也轻松轻松。只不过我们虽然跟大姑姐家都住在城里，我除了春节拜年，平时轻易不去，可能是人家有钱的缘故吧，我听不惯她说话的语气。其实我心里想，我们2口子虽然挣得不多，但我自食其力，活得有底气。